大家好，我是亚楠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爱萌宠，可爱粘人的猫咪是现在最受欢迎的宠物了。它们颜值高，独立性强，不需要主人带出去四处奔跑。慵懒猫咪就喜欢趴在自己的领地静静养膘。大胖猫撸起来的手感也很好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当它在外面遇到危险时，自己是否有足够的战斗力呢？其实你大可不必为猫主子担心，即使是老实听话的家猫，也是很有战斗力的。猫咪的身体由244块骨头构成，这样的结构能保证猫咪具有极好的平衡能力和运动能力。猫咪身体柔韧度很好，跳跃力也很强。在外面，喵星人大多数都是喜欢惹是生非的。它的作战工具爪子和牙齿是非常锋利的。更可怕的是，猫咪有着很好的肌肉爆发力，可以瞬间击倒敌人。所以说，猫咪的战斗力是非常强悍的。当然，如果猫咪打持久战的话，就毫无优势可言了。它通常都是在短时间迅速取胜，让对手毫无招架之力。外面的野猫其实更厉害，战斗力十分恐怖，不要轻易戏弄它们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的小伙伴可以关注我们哦。